瞧瞧，新年快乐啊！是啊，哇，好豪华啊！儿子，醒醒，到地方了。林老师，林老师！哎呀，院主啊，这次你请我们还有露丝来这么豪华的游轮跨年，真是破费你了。伯父伯母，我这次回国就是为了能见一下露丝，这整艘轮船都是我的，只要露丝能高兴，花这点钱根本不算什么。哎，哎呀，这露丝也不知道去哪儿了。哎，露丝，妈在这儿。怎么了，甜甜？是不是晕船不舒服呀？爸爸妈妈，怎么回事？不是已经死了吗？今日由工程院院士林天团队独立设计研发制造的龙宫号在东海湾下水。据悉，这是当今世界上第一艘搭载超音速核潜艇的航母。爸，终于做到了，3天之内可以安心了。好了，怎么回事？林老师，林老师，因为这心脏被割掉了。重生了！爸爸妈妈，我真的好想你们。好啦，别闹了，今天是你11岁的生日，也是新年。你不是一直想见外公外婆吗？妈妈今天就带你实现这个愿望。大山啊，这外面是不是要下雨？怎么乱这么？老婆，这海上嘛，有风浪那是寻常事，别害怕啊。怎么这个大拖油瓶带着小拖油瓶也来了？难道陈少文11岁了？那年乘坐开年游轮，水源还撞上沉船，还为救我而死。露丝，好久不见。副院主，就是你当年害的。副院主，你怎么会在这？露丝啊，远哲为了你，毕业之后就回国了，现在已经接手了2家上市公司了。哎，这个泰坦深渊号就是他设计的。不像某些人，一把年纪，一事无成。妈妈，这艘轮船马上就会撞上冰山，所有人都会死，我们必须马上下船。什么？必须马上下船！你胡说什么？林大山，管好你儿子的乌鸦嘴！天天，不要胡说了。林先生，我是白星邮轮公司的首席船舶工程师，这整艘船都是我设计的，坚不可摧。令郎应该是第一次坐游轮，所以才会这么紧张的吧？不过，听说林先生似乎跟我是同行，怎么令郎这么没见识呀？哎呀，什么同行啊？他只不过是船舶厂一个修理工而已，比起远卓你差远了。当初我就不同意露丝嫁给他，上不了台面。妈，我没胡说，所有人都要下船。妈妈，是，小天，下去。妈妈，不要！大山，大山，妈妈，妈妈，天天，有妈妈在，妈妈会一直陪着你。在这儿，我们在这儿，妈妈，我们得救了，妈妈，妈妈！水源泰坦号撞上冰山，艘船
只剩一个幸存者。甜甜，别说这不吉利的话，小心被人听见啊！嘿，哎，所有人都要下船，下船！糟了，必须想办法阻止悲剧发生。这孩子太没教养了，粗人养的孩子，就是没个人样。你管着点儿，这里可是头等舱，更换人你赔得起吗？妈妈，现在驾驶舱的舱壁已经发生了变形，这个船的结构根本扛不住外压，马上就要发生事故了，我们必须马上让船停下。你不是甜甜，别乱说话。你济国市民的土包子，说出这种不吉利的话。爸爸，相信我，我说的都是真的。小朋友，你故事书看多了吧？想象力丰富固然是好事，但如果用在质疑上，就不好了。伯父伯母，露丝，这艘船配备了7厘米的超厚特种钢板，并且配备了远超同级的主动抗沉系统。我敢断言，这艘轮船永不沉没，并且连晃动都不会有一下。来了，和记忆中的一模一样。怎么回事？没事吧？出了什么事儿啊？就是啊，船撞上了东西，救命啊！可能是浮冰，我救命！根本站不住。浮冰！听见了没？只是小风浪而已。浮冰，还暗礁，小小年纪，懂得还挺多的。那就好了，那就你个小兔崽子，还敢乌鸦嘴！刚才晃动来自左翼船前下方区域，由左向右呈波轮式扩散，现在很有可能正在驶入浮冰区，必须立即通知驾驶舱检查水压。小孩，能不能别捣乱了？难道你一个小朋友能比我首席船舶工程师还要懂轮船？大山，管好你儿子。爸，刚才小天说的似乎有点道理。林先生，关心则乱，但我们更需要基于事实和专业的判断，而不是去往大孩子的想象力，对吧？我可是大学院士的知识能力回来，相信我，妈妈，现在去驾驶舱还来得及。林大山，你跟你儿子还要丢人现眼到什么地步啊？那驾驶舱也是你们这种人能去的吗？天天，叔叔设计的船，就算真的撞到浮冰和暗礁，也不会有事。3楼有儿童乐园，你去玩吧，做些你这个年纪该做的事情。没有问题，去了驾驶舱就知道了。叔叔，如果这艘轮船真像你说的那么厉害，你怎么不敢让我们去啊？妈妈，你也很想去看看，对不对？好啊，小朋友，既然你这么想看，今天我就带大家见识一下这艘深渊泰坦号的核心系统是如何稳健运行的。船长，船首左侧发动机舱遭遇重击，水下声呐检测到前方50海里，高密度物体正在快速接近，及时减速，快！是。船长，大副，船长，你在吗？之前据后来媒体报道，深渊泰坦号在沉没之前，驾驶舱就已经被烧成灰烬了，肯定是出事了。爸爸，我们必须马上进去。干什么啊？船长在里面开船，擅自破门而入是很危险的行为。小小年纪，不知道天高地厚。船长迟迟不答应，肯定是出事了，这关系到一船人的性命，我们必须马上进去。爸爸，动手！啊！闪开！
掌舵，就要撞上了。船舱失控了！死亡！船长，这不是你跟玩的地方，你乱碰什么了？小孩，赶紧出去，别跳了！发动机开始冒烟，必须立即开启火警系统，否则火势起来，蔓延到客舱，整个船都会自燃。你是个工程师，连这都不知道吗？你一个小孩，懂什么火警程序啊？让开！我会处理。小孩下人在哪儿？赶紧带走！现在应该重启发动机，重启动力系统，重启空气内循环。我知道的。快来救人啊！你怎么样了，大飞？船撞上浮冰，组织发动机舱板变形，这才引起火灾。差点就出不去。还有3海就要进入浮冰区了，必须立即关掉自动巡航，立刻手动驾驶，很有可能再次撞上冰山，引发更大的事故。你这小孩怎么张口就来？这艘船配备了全世界最先进的自动巡航系统，能够自动躲避冰山。小孩，你怎么还在这儿？不懂不要倒了！这孩子说的没错，船长就是太信任自动巡航系统，那才撞上了浮冰，引发了故障。可惜我没办法开船，这艘船全都是信息化操控，需要一个人操控系统，一个掌舵。平时都是我和船长一起完成，现在船长，我这腿又是这样我来开，我来开。小天，你副上可不能让一个小孩子乱来啊！设计师是这里最懂开船的。小天，你别乱动啊！这些仪器至关重要，只有船长和大副才有权利操作。他的操作居然都是对的，你怎么会知道？控制系统的高级密钥串，这是最高权限和入侵密码，只有船长才知道。没时间说那么多，爸爸，你来掌舵。哎，我是在船上做了10几年的维修工，我是有些力气，但是早做我根本就不会开船啊！干什么呢？啊！我们现在就应该做的，就是在原地等待救援。那个小孩子懂什么？不想死就让开。指挥中心，收到，信息上传。还没有实验凯大号的消息吗？报告，卫星信号弱，驾驶组人员失联。根据 AIS 跟踪系统传回的数据判断，目标船只航向不稳定，且刚刚发生一次3级碰撞警告。碰撞警告，看来是触礁了。立刻对该航线的信号全频道接入，一有消息立刻回转。报告，深渊泰坦号关闭了自动航行，卫星信号显示即将驶入太平洋北冰山群。不能再犹豫了，爸爸，马上就要撞上冰山了。左满舵，全力！不行，左边有浮冰。不用管，左满舵，全力！住手！我的船！怎么回事？是不是又撞上了？我都感觉到震了。驾驶舱到底出了什么事儿？有没有管事的？快说句话呀！快看，冰山越来越近了，撞上冰山了！完了！大山，小天，我们一家一定要平安。
哎呦，果然是永不沉没的游轮，副设计师太厉害了，蹭到伏兵了。船舱大量渗水，以我设计的结构，完全有足够的冗余度。明明有更稳妥的方法可以通过的，为什么要用这种自残式的方式？那你说说看，最稳妥的方式是什么？我等你想出来，这艘船都沉入海底了。小天，你救了大家。小兄弟，你的舵令很专业嘛？虽然只出现了一点小小的刮蹭，但是万幸的是避开了冰山。这种轻微程度的破损，最多渗透最底层的 C3水密层，完全可以修补的。要不是他逞能，连这点破损都不会有的，一定有更完美的解决办法。深渊泰坦号，深渊泰坦号，这里是海事救援指挥中心，收到请回复，收到请回复。指挥中心，深渊泰坦号收到，当前坐标北纬39度9042分，东经116度4074分。目前船舷左翼侧后出现轻微破损，驾驶员伤亡，正由我临时接管操控，距离北太平洋冰山区5海里，请求指示和支持。刚才说话的是个孩子，开什么玩笑？现在开船的是个孩子，怎么回事？船长呢？深渊泰坦号遭遇撞击，发动机舱起火，船长殉职，目前已由我接管控制系统。在刚才那种危急的情况下，竟然能做出如此完美的规避操作，这是一个孩子能做到的吗？快，继续尝试联络，让我们获取更多信息。信号断了。紧急通报：太平洋西北海域发生里氏8.0级地震，已发海啸红色预警，立即请所有人员。海啸真的来了，我们完了。海啸，是海啸，怎么办？海啸，我还不想死啊！你想什么？不是那个穷鬼丧门情啊！我就知道他克我。深渊泰坦号，请立刻找附近港口靠岸。深渊泰坦号，收到请回复，收到请回复。信号断了，深渊泰坦号失联了。哎，这该死的，怎么在这个节骨眼上没信号了？深渊泰坦号，你可千万不能有事儿啊！深渊泰坦号，收到回复，收到回复。真是造孽啊！天天，救命啊！师傅，天天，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啊？海啸，这个怎么办？我不想死，赶快加快速度靠岸！事了吧？那该怎么办啊？去东北方向的深海海底发生6.8级海底地震，已触发海啸警。海域周边盛行东北风，风速8级，强风将加速海浪向游轮的推进。若照起风速和游轮航行速度计算的话，会怎么样？20分钟后，海啸全面袭来。大婶，这可怎么办呀？我之前看过新闻，海啸特别凶猛，普通人碰到海啸，根本就是死路一条啊！天天，你说的到底是不是真的？这海啸可不是闹着玩的。哎呀，刚才不是说没事了吗？这怎么又出来了海啸？哎呀，这还让不让人活了呀？哼，深渊泰坦号可是我的得意之作，当初我在设计的时候就足以面对各种极端的情况，这种程度的海啸根本不值一提。那你设计之初为什么没有想到密水舱的高度根本进不去一个成年人？就是因为你的得意之作设计的燃油箱还靠近驾驶舱，所以爆炸发生才会伤及船长。一个小孩懂什么？只是一点点小瑕疵罢了。总之，深渊泰坦号面对海啸不足为惧。从数据预测来看，这次的海啸来势凶猛，绝不可以掉以轻心。天天，你说我们该怎么做？法航向深海航行。好。爸爸，
大夫和船长殉职，只有你能帮我。我们驾驶游轮去深海。啊，好。海啸来袭，我们还活得下去吗？怎么办？我知道，副设计师一定有办法的。对，得相信副设计师。爸爸，小心的方向掉头。好，不能返航，必须到最近的港口快速靠岸。最近的马尔济斯湾离我们6000海里，而且逆风航行，根本过不去，必须前往深海避难。我不会拿命陪你们玩的，快点停船！人家远卓是这艘游轮的设计师，你只不过是个修理工，跟着贴什么喊呢？让全船几百条线陪一个11岁的小孩昏倒，你有没有脑子？真的，妈妈，快去管管他们，游轮失和，警惕出礁。露丝，老婆，谢谢你。爸爸，朝着方向向西南，向太平洋外海域出发。好。等一下，天天只是个孩子，你何苦跟着他一起胡闹？妈妈，我是认真的。深渊探塔号是巨型游轮，当海啸来袭时，深水区才是最安全的地方。天天，你还小，这些东西已经超出了你的知识储备。远离海岸，全是深海，海上环境险恶，海底全都是深海巨兽。最重要的是，那附近都是成片的暗礁群，万一有一点差池，救援队根本赶不过来，那才是死路一条啊！老婆，我相信天天。刚才我们躲避冰山的时候，他展示出了非凡的品质。我认为天天可以应对这场海啸。胡闹！几百条人命，难道就寄托在一个11岁娃娃身上？林大山，你怎么这么不靠谱啊？天天是个孩子，好，他不懂事儿，你是个成年人了，难道你也不懂事儿吗？深渊泰达号的总设计师就在这儿，我相信这儿没有谁比他更权威。就是，一个小毛孩懂什么航海？去马尔济斯港，那里最安全。天天，别再瞎捣乱了！你再这样下去，就会害死这一船人，你就成为千古罪人了。我可是带着认识的知识能力回来的，放开我！你们根本不知道，马尔济斯湾逆风航行，燃油撑不到，海啸一来，我们就全完了。天天，听话，让傅叔叔来。我知道你想救大家，但是你还太小了，这些不是你能承受得了的。妈妈，连你也不相信我，哎，听见了没？连你妈妈都这么说，赶紧滚开，别耽误我们救生！快放开我，这样会害死所有人的！天天。别闹了，大山！平时我可以放任你们两个胡闹，但是现在人命关天，你不能纵着天天胡来啊！这是干嘛的？这怎么操作啊？这怎么回事啊？这船怎么歪了？
没事，只是一点小意外。设计的船不可能出问题啊！那是红色制动，你要做快点红色按钮，要不然这个船会失衡。你不是总设计师吗？怎么会不懂呢？这可怎么办啊？我们不会真的完了吗？怎么会这样？根本就不懂如何驾驶游轮。膝盖。怎么回事？出了点意外。妈妈，这个人根本不会开游轮，现在只能靠我和爸爸。甜甜，妈妈不是不相信你，湾海海域，洋流湍急，礁石成群，形势险峻，从没有船只进去过，这样真的能行吗？是，祖师队的航母在此处试航，这里的情况最清楚不过了。妈妈，您说的没错，世界上本无路，走的人多了便有了路。那么，这是第一个前往湾海海域的船只。现在除了相信甜甜，别无选择。向着湾海海域前进。爸爸，10点钟方向，16海里处发现暗礁群，注意避让。收到。姐姐，这附近有暗礁群，能行吗？查过航海图，这片海域正在涨潮期，暗礁群在水下500米，只要小心一点，我们一定能顺利通过的。好，我相信你。深渊泰坦号收到回复，收到回复。怎么办？联系不到深渊泰坦号了。该死！深渊泰坦号，你们现在到底怎么样？快回答！有信号了。深渊泰坦号正在向西南方向航行，时速25节。这么快的速度，他们这是要干什么？他们疯了吗？速度增加，26节、27节，正在全速向西南方向航行。深渊泰坦号正以28节的速度全速向西南方向航行。这是谁在开船？这么快的速度，都不要命了吗？岂止胡闹！这样的速度，对于巨型游轮来说，简直不堪重负。他们这是要干什么？28节，已经是游轮的极限速度了。他们这是疯了吗？爹，速度马上就要到达极限了，还要往上加吗？全速前进！好。巧了没有？船到底怎么开的？到底会不开啊？就是啊，干什么？船长很大不禁止，现在里面是谁在开船啊？到底会不会开呀？我想回家，我想回家。这怎么办呢？我去看看怎么回事。咱要比划。走。里面的人把速度调到了最大，要去湾海海域，那里洋流湍急，深不可测。什么？海啸不靠岸，还往深海去？他们想干什么？我们不要陪他们玩命，我们去找救生艇。我也要跟你们走，去坐救生艇。走！出来！快出来！不会开船就赶紧出来的！怎么别躲在那木船上！不好！不会开船就赶紧出来！你拿几百号人的性命开玩笑？对啊，有没有点责任心啊？快出来！糟了，这些情绪失控的乘客一旦出现，不敢设想。爸爸，现在游轮正在全速前进，我们在暗礁群中，后面飓风正在袭来，千万不能分心。好，出来开门，把门打开。你们专心开船，乘客那边我来稳住。开船的是一个11岁小孩，想用救生艇，我们必须叫他们停船。什么？11岁小孩开游轮？
这是拿我们一船人的性命开玩笑吗？就是啊，不行，我们不能把自己性命交到一个11岁的孩子手上。我去驾驶舱拦他们。谁跟我一块儿？我也去，快！一个11岁小孩在胡闹，让我们一整船的人给他们陪葬！快开门！快开门！干嘛呢？副院长，这个时候挑唆大家什么居心啊？露丝，我只是不想在这里等死。是啊，没有这位先生，我们现在还被蒙在鼓里。你一个11岁孩子开船，像话吗？露丝，赶紧让他们把门开开！现在大家情绪都很激动，我不确定一会儿他们会干出什么事情。对，是啊。快开门！开门！出来！有没有点火？拿我们的性命陪一个小孩子玩？妈的，老子今天非要把这双子给拽出来，否则不知道他还会惹出什么祸端来。开门！哥，把门打开！让开！快，把门开开！大家冷静一下，现在是关键时刻，不要冲动了。露丝，你让大家怎么冷静？让一个11岁的小孩开船像话吗？怎么冷静？对啊，露丝，你跟我走，我们上救生艇。天天刚关闭了避水阀，他救了大家，大家应该相信他。林天刚才只是凭借体型优势修好的避水阀，但是开游轮不一样，开游轮是要经过专业训练的。你让大家怎么相信一个11岁的小孩？对啊，避水阀你开就行，但是开游轮是专业的，一个11岁的小孩，他怎么能搞得定啊？没错，我才不会为你们这样荒唐行为买单！开门！开门！开门！快开门！开门！开门！这个，开门！快点！快开门！爸爸，千万不能让他们进来，这索轮船的速度已经达到了极限，贸然停止，恐怕会翻船。让开！我可不想因为他们的无知丧命，给我让出来！放开我！大家冷静一下，请相信我吧，我们会带大家躲过这场海啸的。露丝，别再执迷不悟了。我知道，天天在你眼中是最优秀、最聪明的孩子，可他毕竟是一个11岁的小孩啊！少废话，我们现在就冲进去，把他父母给赶出来。这是我们唯一一次自救的机会，大家一定要齐心。对，没错，上！开门！爸爸，我们已经到达了礁石群，一定要谨慎驾驶。好的。我坚持不住了。爸爸，我们现在正在经过礁石群，不能有半点差池，万一他们进来，就全完了。露丝，你要是再这么任性，我真的不客气了。天天是在救大家。别打开！不好！大师，你不是在掌舵吗？不会有任何人伤害你的。游轮正在经过礁石群，千万不能有任何闪失。游轮一旦触礁，后果不堪设想。快小出来啊！快出来呀！这不是闹着玩儿。非要看我们所有人葬身大海，你才满意吗？大家一定要冷静，冷静啊！林大善，你让大家怎么冷静？连是一个11岁的小孩在开船，你作为他的父亲，由着他胡闹。天天没有胡闹，他真的是在拯救大家。你们在干什么？船舶行驶中影响驾驶人，涉嫌犯罪，要坐牢的，你们知道吗？请大家一定要相信我们，我们一家五口，自家的老人孩子都在这条船上，绝对不会拿大家的性命开玩笑的。请大家先回商务舱，相信我的老公和儿子，一定会带大家安全上岸的。别走啊！你干什么？你撺掇我们过，是什么居心？你就是自己不行，嫉妒别人有功，蛊惑大家捣乱。这里面开船的真的就是一个11岁的小孩儿！闭嘴吧你！还想出了这么大的事，这事我跟你们没完！好险，还好有你在，不然我一个人还真的应付不过来。爸妈会没事的。师傅，你是疯了吗？
这游轮下面是成片的暗礁群，稍有不慎就会触礁身亡的。你是想害死所有人吗？赶快给我让开！师傅，我们要相信天天，他一定可以的。我们已经成功通过了一半的暗礁群了，我们千万不能有任何失误。这简直是胡闹！现在飓风紧紧的跟在后面，这是前往湾海、深海海域最近的一条路线。飓风来了，水深不够，巨大的海啸会将船拍得四分五裂，到时候所有人只有死路一条。这也太冒险了，不行，我不能让你一个人拿一船人的性命开玩笑。你快让，肯定会有办法的。这可怎么办呢？难道我们真的要死在这儿了吗？哎呀！师傅，你在船上待的时间长，肯定会开船。你想想办法呀！天天，你快让开，这可不是开玩笑。我们联系指挥中心，他们肯定会有办法的。行，该想的办法我们都想了，现在没有信号，我们已经和指挥中心失联了。可是，这海利亚暗礁群有多少暗礁，有多危险，你知道吗？知道。那你还……这是没有办法的办法，要么我们小心驾驶通过暗礁群，要么等着海啸来袭，全员等死。可是，这船上500个人是500条命，我们赌不起呀！你到底有多少吗？叔叔，是了，还有通过的可能。不是，所有人只有死路一条。警报！警报！前方500里发现巨型暗礁，请注意避让。天天，前面有巨型暗礁。天天，我们该怎么办？天天，这样真的行吗？所有人做好准备，躲避暗礁。冲一下，还有胜算，否则海啸来袭，所有人都只能等死。师傅，好，想不到你这么年轻，竟然有如此大的魄力。看来我真的老了，年轻人加油！今天整船人的性命就交给你了，你有信心吗？有。天天，爸爸和妈妈就是你最坚强的后盾，需要爸爸和妈妈怎么做？妈妈，先把姥姥姥爷送回去，安抚一下乘客情绪。爸爸，你来掌舵。好。师傅，真的要把船交给一个孩子吗？不行，我不能等死！老头子，快把远卓抢回来呀！哎呀，师傅，船的总设计师也在船上，要不我们把他找来商量一下对策？这船上可几百条性命啊，总不能真的交给孩子吧？你说的是傅远卓吧？啊，对，他可是有名的设计师。哼，他利用家里的资源购国外的淘汰图纸，造了深渊泰坦号，圈里面的人都知道，他就是个不折不扣的草包。爸妈，我们先回船舱，这里交给大山和天天。走，听我的。好，走。这个世界还是得靠年轻人呢。我去巡查船体，给你做好技术支持。妈，小心一点。哎，就是啊，这样，这怎么还有命逃出去？什么情况？不知道。现在不慌了。这谁能想到会遇到这种事？请大家装稳扶好，我们马上就要通过礁石群了。啊，不是，礁石群？咱不是说找地方靠岸吗？为什么要去礁石群呢？就是啊，对啊，就是啊，说的对啊。这么大的游轮，通过礁石群，稍有不慎，一旦触礁，咱们只有死路一条啊！就是啊，就是不是送死吗？为什么这么多人命呢？请大家安静。巨型游轮在遇到海啸的时候，只有在深海区才是最安全的。如果盲目靠岸，只会被巨大的海啸波袭击。所以现在最安全的方式，就是大家配合驾驶人员，通过礁石群。那你说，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对，你说我们该怎么做？我们全力配合。有礁石群的地方，难免会有急浪，等会船舱会晃动，大家待在原地，可以用丝巾、皮带等衣物
用活扣的方式将自己固定在牢固的地方，以免受伤。快去！快走！哎，我这有。去那边。快！妈妈，我怕。不怕，我们不怕，不怕。我帮你绑上。罗斯，你真的要听一个11岁孩子的话吗？深渊泰坦号的深渊泰坦号的设计在国际上已经被淘汰，却被你买了回来。九鲁斯怎么会知道这些事儿？他们在搞什么鬼？深渊泰坦号呼叫指挥中心，收到请回复。呼叫深渊泰坦号！呼叫深渊泰坦号！怎么，深渊泰坦号还没有消息吗？联系不到船上人员，我正在试图搜寻深渊泰坦号的踪影。快！找到了！在哪里？他们驶入了一片礁石群，后面的海啸波就要追上他们了。啊！什么？我不懂，他们为什么要去那里？这么大的游轮在礁石群中稍有不慎，原来他们是为了躲避海啸，误打误撞进入了礁石群，这简直是胡闹啊！我正在试图与深渊泰坦号建立联系。快！深渊泰坦号呼叫指挥中心，收到请回复。有信号了。深渊泰坦号船上情况现在到底怎么样了？船上一切正常，我们准备通过礁石群，准备前往。请求支援！你们这是要去哪里啊？信号断了。深渊泰坦号，你到底要去哪儿啊？深渊泰坦号，你到底要去哪儿啊？哎！马上查看礁石群附近的所有海域，分析一下他们有可能去的地方，着重看一下码头、港口等地方。好。离他们最近的港口是霍尔斯港口，但是已经遭受了海啸的侵袭，无法停靠。再看，附近最近的吉利港，距离深渊泰坦号2000海里，但是船上的人又不足以支撑其到达。剩下的没有了，这四周全是茫茫大海，前方的湾海海域更是深海区域。怎么回事？他们到底在想什么？深渊泰坦号，你到底要去哪里？喂，糟了，又没信号了。姐姐，这可怎么办？无线电没有信号，他们也不知道咱们去哪儿。爸爸，你放心，船指挥官一定会想到的。啊，甜甜，你怎么知道的？小天啊，现在船身遭受了10级风浪，左边又有暗礁群靠近，该怎么应对啊？立刻降低航速，调整船身角度，利用风浪避开暗礁群，然后开启压舱推进船身。好啊，反应迅速，临危不乱，定位准确。小天，你是我带过的学生里面最有天赋，而且也是最肯下苦功的。以后我们的航海事业就要交给你们这些年轻人了。谢谢老师，我还得向您学习呢。是业内公认的海上活地图，没有您解决不了的海上难题。唉，我呀，也就是多积累了些经验罢了。咱们航海这门事业，不仅要靠理论，更要大胆的去实践。小天，你要好好努力，将来一定能超过我的。过了前方的礁石群就是湾海海域，湾海是深海。深海？我知道他们要干什么了，快，把湾海海域的所有资料全部调出来。
湾海海域属于深海，四周洋流湍急，布满暗礁。湾海海域中心由于深度原因，常年海面风平浪静。根据这几年的资料来看，湾海海域从未受过海啸和地震的侵袭。对，就是这儿了。深渊泰坦号，可千万不能有事儿啊！我知道他们要去哪儿了。当海啸来临之际，对于这种巨型游轮来说，最安全的地方，并不是那些港口和码头，而是深海。他们现在航速怎么样？28节。28节。以现在这个航速，只要他们能顺利通过这片礁石区，就能够躲过这个海啸。深渊泰坦号，加油啊！加油，加油啊！深渊泰坦号，一定要平安通过。露丝，到底行不行啊？我跟你妈这把老骨头可都要晃散架了。爸妈，我们再坚持一下，等通过礁石区就安全了。爸爸，准备好了吗？我们就要进入主礁石区了。准备好了。前方有礁石区，后方有海啸波。现在游轮速度28节，海啸离我们32海里，必须全速前进。明白。深渊泰坦号真的朝湾海海域去了，你果然没说错。深渊泰坦号真的朝湾海海域去了，您果然没说错。紧盯着他们的行踪，已经派直升机去湾海海域搜寻，海上救援队已集结完毕，随时待命。好啊，希望深渊泰坦号没事儿。只不过深渊泰坦号所处的区域布满暗礁，后面还有海啸波的追击，想要顺利通过，难度堪比登天呀！这样严峻的情况，就算是我有着30年经验的老船长，也只有30%的把握能通过呀。这个驾驶员怕是做不到啊。扶持礁石内部，节量汹涌，船只不稳，必须增加负重，稳定船只。今天那要怎么办？打开压载舱阀门，注入海水。爸爸，过来帮我！好。爸爸，小心，左耳朵。好。吓死我了！爸爸，我们已经进入了礁石区，千万不能掉以轻心。好，天天怎么像变了？有这么大的胆，他的操作都极具专业性，他是怎么做到的？刚才发生什么事了？船怎么晃得这么厉害？妈妈，只是紧急的躲避了一块礁石，不用担心，一切顺利。我的天天真是长大了，说话像个小大人。妈妈能为你做些什么吗？刚才船剧烈晃动，乘客们吓坏了吧？现在是通过暗礁群的关键时期，乘客们必须保持镇定。妈妈，你去安抚一下吧。好。哎呀，我的老腰啊！老婆，你再忍忍吧。伯父伯母，我扶您起来走走吧。刚才这是怎么回事？驾驶室在搞什么鬼啊？他们到底行不行啊？直升机哪儿呢？难道他们是来救咱们的？直升机都来了，说明情况很严峻。哎呦，公主啊，这游轮是不是在进水啊？糟糕，我就说这样不行的。林大山他们盲目通过暗礁群，刚才的晃动肯定是碰着暗礁了，所以船才会进水。我们全完了。副院主啊，你不是这艘游轮的总设计师吗？快想想办法呀！不行，不能让他们胡闹了。你快想想办法呀！不行不行，不能让他们胡闹了。干什么？林大山他们简直在胡闹！
我设计的游轮明明可以躲过海啸，他们非要往深海去开。这下好了，触礁了，我们所有人都要死在这里了！你胡说什么？怎么回事？什么情况啊？什么情况？怎么回事啊？露丝，你平时惯着天天，我也不说什么，但是你不能拿着一船人的性命开玩笑啊！是啊，露丝，这种大事儿可不能犯糊涂啊！现在船已经漏水了，你还说什么？露丝，再不阻止他们，我们会死在这里的！你不懂就别胡说，情况紧急，你别影响驾驶啊！他没有胡说，他是这艘游轮的总设计师，没有人比他更了解这艘游轮了。真的假的？到底该相信谁啊？我真的是这艘游轮的设计师。他还真是白星邮轮公司的人，我认识这个标志。要真是总设计，那他的话倒是能信几分。是啊，这里没有人能比我更懂深渊泰坦号。照这样下去，我们所有人都会死的！快去阻止他们呀！快去阻止他们呀！否则我们所有人都会葬身深海的！我该怎么办？是啊，直升机，看来情况确实比较棘手啊。已经发现深渊泰坦号的踪迹，正在跟随，救援队已经到达附近海域。排除一切干扰因素，预判可能发生的风险，提前做好防护，务必要保证救援。明白。深渊泰坦号，你可一定要平安通过呀！到底有没有人出来说句话呀？现在到底什么情况？我们该怎么办呀？对啊，我们到底该怎么做？我们到底该相信谁啊？对呀，我觉得信总设计师的没错，毕竟人家是专业的呀。我的儿子和老公怎么办？在里面为了救大家呕心沥血，我死在这儿了，我不能一直这看着他们，必须阻止他们。摇载舱注入海水的重量已经达到要求，距离通过暗礁区还有1海里。你干什么？快让开！你们一家人是想要害死我们所有人吗？是啊，是啊，让开！大家先安静，听我说。我理解你们现在紧张的心情，大家在不安的时候，第一个念想就是回家。但是我的老公和儿子现在在驾驶舱，为了拯救大家，一直在努力。我的孩子才11岁，就在刚刚，他为了解决避水阀故障，在狭小的水密舱里险些丧命。而我作为他的母亲，眼看着自己的孩子身陷如此险境，却无能为力。因为我知道，他想拯救这艘游轮，想拯救大家。这艘游轮上面有我的父母，我的丈夫，有我的儿子，他们是我的全部，所以我比大家更想要这艘游轮安全。太好玩了，下次慢点儿。哦，就喜欢你妈呗。哎呀，都喜欢。那行动啊，来。请你们相信我，我的老公、儿子一定会带大家安全回家，安全离开的。请相信我们一定会带大家安全回家的。别的我不知道，反正那会儿避水阀的故障是这俩父子处理的，我就相信他们。对，对，我也相信他们，谢谢大家的危险。我相信。哎，走吧，走吧。你们早晚会为自己的无知付出代价。露丝，我爱我的家，我的丈夫，我的儿子。傅先生，请你自重。甜甜，乘客已经安抚好，可以进行操作。说的，妈妈、爸爸，只要通过前面那暗礁时，我们就安全了。明白，听从天天的指令。怎么了，甜甜？爸爸，海啸就要追上来了，那怎么办啊？加快速度！不行，这已经是最快速度了。况且我们还在躲避大礁时，稍有不慎就会沉船啊！
行，不能再快了，太危险了，肯定还有别的办法。师傅，指挥官，海上救援队集结完毕，直升机已到位。我们能做的都已经做了，剩下的就交给驾驶舱里的那个人了。深渊泰坦号，你可一定要加油啊！爸爸，必须加速，否则被海啸追上，我们前面的努力都白费了。速度已提升到30级，距离海啸来袭还有10秒。林天同学，这次的航海模拟比赛，你又获得了1等奖。老师，我的梦想就是成为一名船舶制造工程师，不再让深渊泰坦号的悲剧发生。林天同学，老师相信你一定可以梦想成真的。海水注入已经足够，关押舱门，速度已经调到最大30级，安交距船只约1海里。爸爸，听我口令，我数到1，你打左板舵，躲避暗礁。明白。3、2、1。完了，全完了，船要沉了！啊！海啸波距游轮还有4海里，游轮速度29节。海啸波距游轮3海里，游轮速度30节。海啸波距游轮2海里，游轮时速32节。游轮已经达到极限速度，正在通过巨型礁石，一定要安全啊！抓稳了！大家抓稳扶好，坚持住，我们一会儿就安全了。抓稳了！天天，海啸就要来了，全力加速啊！再快一点，再快一点，海啸马上就追上了。再快一点，再快一点！哎呀，快快点，快一点！再快一点！这一次，我要把你们都带回去，一个都不能少！快一点，再快一点！快呀，快呀！再快一点，快一点！再快一点，快一点！快呀，快一点！再快一点！快加油啊！再快一点！快一点！再快呀！快呀！爸爸，别管我，海啸波就要过来了，快，全力加速，快！天天，真的能带我们逃出升天吗？完了，我们要死了！天天，加速，加速！加速啊！这是……天天，天天，我们安全了。爸爸，我们能和妈妈一起回家了。
我们成功了，我们还活着。石原太大号成功进入万海海域，躲过了海啸。耶！成功了！太好了！太好了！好样的！太棒了！我们成功了！我们成功了！好样的，李岩，你是个大英雄，你是我们的大英雄啊！我们已经到达湾海海域，船只目前运行平稳，请大家有应对的医疗救援。是不是没事了？没事了。姚旭，车里，姐姐，姐姐，没事了，吓死我了！真的没事安全了。我们安全了，太好了！终于安全了。我以为我们真的完。妈妈别哭，小哥哥那么优秀，那么厉害，一定行的。刚才谁说我们不能成功了？还自称是总设计师呢，还不如一个11岁小孩。就是，你们少说风凉话。要是这艘船我设计的经过，你们早就都没命了。那对父子只是运气好，下方碰上死耗子罢了。嘿，救援船只到了，请大家有序撤离，避免拥挤。走，说的是实话。这次多亏了我的游轮结实，月光刚好，却不能让那对父子抢了去。小心点！现在的年轻人，阿姨，怎么这么没救呢？啊！你赶着去投胎啊！阿姨，消消气，你先去赶救援船。哎，谢谢你啊，姑娘。慢点啊！露丝，露丝，你也赶紧走吧。爸妈，我要等大山和天天。啊！你赶紧走吧！你说万一这会儿……妈，天天是我的孩子，大山是我的丈夫，他们是我的家人，我必须得等他们。你们快走吧，快！快走！露丝，天天，天天，你别吓妈妈呀！天天，天天，你怎么了？天天，你别吓妈妈，不要吓妈妈！妈妈，你抱得太紧，我喘不过来气。天天，你终于醒了，你吓死妈妈了，干嘛？天天，吓死妈妈了！宝贝，你终于醒了，你知不知道你吓死妈妈了？妈妈，我没事儿。我们一家人终于活下来了。我终于改变了上一世爸爸妈妈的悲惨命运，救下了他们。我们一家人无论到哪都不分开。对，永不分离。露丝心里只有林大山那个不争气的东西。那既然露丝喜欢，我看呐，就由他去吧。那不行，我的女婿必须是名门世家。救下游轮那件事，肯定能让他们父子扬眉吐气一把。到时候再想让露丝离婚就更难了。你要干嘛？哎，远哲，远哲啊，这明明是你设计的船，结实耐用，而且还安全，但却被那对父子出尽了风头。伯母，这种事情不足挂齿。哎，远哲啊，你就甘心看着自己的功劳眼睁睁被别人抢走？如果林大山成了英雄，那露丝就更难跟他离婚了。伯母的意思是？你就说这游轮是你救下来，反正你是总设计师，难不成还不如那两个土包子？
这能行吗？哎呀，行，这有啥不行的？你就是这艘船的总设计师，这船上没有人比你更权威。这不太好吧？哦，行，太好了！哎呀，刘总您来了！刚才我们见证了历史上最伟大的一次航海，一个……我听说了，一个叫林天的11岁的孩子。对对对，就是这个小英雄，他拯救了深渊泰坦号，拯救了大家呀！我们一定要好好表扬这个小英雄。我通知了各路记者，一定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他的壮举啊！对啊，对啊，胡闹！一个11岁的孩子怎么可能做到如此高难度的操作？一定是有人在搞鬼！让那个叫林天的孩子过去。就是啊，立即接受调查。喂，你好。海事集团要调查事故原因，请林天和林大山过来了解情况。哦，好的，我知道了。妈妈，怎么了？谁的电话？指挥官说要调查事故起因，让天天去一趟。咱天天啊，那是救人的小英雄。一会儿到了海事集团，实话实说就好。爸妈，傅远哲，你们怎么会在这儿？他们是作为乘客代表前来协助调查。深渊泰坦号于11月17日下午16时32分与礁石发生了刮蹭，之后驾驶舱发生了爆炸，船长死亡，大幅负伤。船长在殉职之后，是谁驾驶船只？是我呀！驾驶室发生爆炸之后，我第一时间启动了火情应急系统，然后驾驶游轮通过湾海海域，躲过了暗礁群，躲过了海啸，最后拯救了大家。傅远卓，你怎么胡说八道啊？傅远卓，你怎么会如此无耻？驾驶船只，带领大家躲过海啸的人，明明是天天，简直是胡闹！驾驶游轮是需要经过系统的学习，林天只是一个11岁的孩子，他怎么会驾驶游轮？明明是哗众取宠。总裁，真的是天天救了大家，请你相信我们。爸妈，你们不都在吗？当时的情况你们都看到了，说句话呀！事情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万一傅远卓得逞了，天天……哎呀，我不知道。我还没有见过那个11岁的小孩会驾驶游轮，这要是宣扬出去，大家会怎么看我们海事集团？总裁，你没见过的东西，不代表没有。哼，你还没有那个控制抬高。你知道这些按钮是怎么用的吗？小小年纪，信口开河。我从小就看关于游轮的书，驾驶的场景在我脑海里演练了10000遍。哎呀，想象和动手的区别比人和狗的区别都大。林大山，我看你这孩子是得妄想症了。林大山，我看你这孩子是得妄想症了，赶紧领医院去看看。我觉得你才应该去医院，好好看看你那张脸皮，冒领天天的功劳，你脸不红心不跳的啊！哎，既然是这样，不如我们安排一场模拟考试，考考林天。如果他真的能够考试通过，那也能够证明他确实可以驾驶游轮。小孩，敢吗？那可是考试。就敢，有什么不敢的？傅叔叔，你说是你驾驶，那你敢不敢？和我比试比试。这次考试好，我不会开游轮啊。好主意啊，天天。傅远卓是游轮的总设计师，驾驶游轮对他来说应该不在话下。我这就联系学院，戒掉考试设备。好主意啊，天天。傅远卓是游轮的设计师，驾驶游轮对他来说应该不在话下。我这就联系学院，戒掉考试设备。马上送2套考试设备过来。我们已经调试好了设备，能够还原深渊泰坦号当天遇到的情况。
加油，天天，妈妈相信你一定能行。天天，别紧张啊，就按你当时那个操作来，肯定没问题的啊。这孩子能行吗？我倒要看看一个小孩子能翻出什么水花。傅叔叔，你不会是怕？怕什么？海啸波距船只6海里，请进行加速操作。林天通过考试。请进行加速操作。手段你要干哪个呀？海啸波距船只2海里，请进行加速操作。随便按你一个吧。傅远卓测试通过。林天，你有什么好说的？林天，你还有什么好说的？你们这一家子想出名都想疯了吧？编造11岁英雄的这种谎言啊，这种鬼话，当我们这儿所有的人都是傻子吗？总裁，不是的，真的是天天。够了，还要在这里狡辩！你们这样才能教出满口谎言、满嘴谎话的孩子。总裁，是天天冒着生命危险拯救了一整船的人，你怎么能说这样的话来侮辱他呢？二位，你们先不要着急，听我来说一句。刚才他们2个人都通过了模拟考试，那也能证明天天他确实是有驾驶游轮的能力。对啊，总裁，虽然傅远卓会驾驶游轮，但那天在驾驶舱的就是天天。谁的手机啊？关了。我的，不好意思，我马上关。救人的真的是林天，你手着这错药，没头没尾的乱说什么？你们看，啊，这是。你们看，这是，好啊，真是后生可畏啊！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天天，你的事情上热搜了。天天，真是妈妈的骄傲。天天，真的是你呀！没想到你年纪轻轻的就具备了船长的素质，能够如此临危不乱的去处理这么棘手的危险，我这老船长都自愧不如。师傅，见到年轻的你真好。小天，慢点，加速度！不行，师傅，慢点，追上追上了。考试结束，林天成绩为满分。是你小子！师傅，你没事吧？哎，这真像我年轻的时候。小英雄，你想什么呢？林大善，我看你跟你还在吃想红想疯了，竟然连 P 图买热搜的事都能干得出来！傅远卓，你胡说什么？P 图买热搜，打造英雄的人设，然后再去收割一波流量变现。你们这样的人，我见得多了。我们没有，那是大家亲眼见证了天天的事迹，自发的在为它发声。没错，天天为大家做的，那么多双眼睛都看着呢。总裁，我认为救下所有人的小英雄就是林天。第一，刚才的模拟考试他顺利通过，证明他确实是有驾驶游轮的能力。第二，当天在游轮上的乘客们也都能证明是天天在驾驶游轮，这2点足以证明一切。哼，师傅，我看你是没睡醒吧？这么拙劣的骗术，
你也能相信？啊？刚才的模拟考试也只能算一个大型的玩具，通过，哼，那也不能代表什么热搜。他们家买的照片是合成的。今天小英雄没这么好疼的，谁会相信一个小孩的鬼话？喂，各位科马，有人冒名顶替，扰乱海事局的秩序，他们给我送到治安局去。我只是想让露丝离婚，怎么会到这种地步？难道我的女儿要坐牢了吗？冒充英雄，扰乱秩序，影响恶劣，把他们3个送到治安局去。先等一下。放开我！干什么？放开！放开！干什么？不要为难我老婆和孩子！你要带走就把我带走！冒充英雄，你们一个都跑不了！真的是天天开了船，救下了大家，你们不能这么对我们！等一下，我这个老不死的了！我来作证，那天真的是天天开的船。嬷嬷，刚才不是你亲口跟老总说，是我开的船吗？我是想让露丝和林大山离婚，但是我的女儿就要坐牢了，我必须说出真相。妈，好了，我之前总是嫌弃林大山，嫌他只是一个维修工，没出息，甚至连带着我的亲外孙天天都没好好看看你。我一直想要撮合露丝和傅远哲，但是直到今天我才知道，一个男人不管他多有钱、多有学历、能力多强，最重要的还是要看人品。露丝，你没有看错，大山有胆量，有担当，是个值得托付的人。还是假的？那天开船的是天天。老东西，你怎么说翻脸就翻脸？你眼睁睁地看着露丝马上就要被保安抓走了，但你却无动于衷。我怎么会把女儿交给你这种人？总裁，我能作证，是天天开的船救了大家。你们，你们说什么都无所谓，只要总裁相信我就行。刘总裁，我这儿有一个不情之请，拯救深渊泰坦号的功劳能不能算在我头上？毕竟英雄的身份能够增加我在法国选举的个人选票。好说好说，我和你爸都认识多少年了？哎，林天啊，只要总裁相信我是英雄，我就是个英雄。傅叔叔，君子论迹，我的初衷是想让船上所有人平安。至于英雄称号，我不在意，只不过真的假不了，假真不了。傅叔叔，希望你永远保持初心。爸爸妈妈，我们回家吧。天天，没有什么会比咱们一家人在一起更重要。明明是天天救了我们，我看你们谁敢冒充！对，我们来为小英雄作证，不能让英雄流血又流泪。我们都是当天深渊泰坦号的乘客，我们都能给天天作证。对，没错。林大山，哪儿找来这么群群野？下血本了！这些人是谁放进来的？保安，保安！小李，小李，快让保卫科把这些刁民都给我轰出去！是。深渊泰坦号遭遇撞击，发动机故障，船长殉职，目前已有5接管系统，又一次后船险少量渗水，我们需要救援。这是您交代我销毁的录音，这段录音足以说，当天开船的就是林天。你为什么要这么做？我只是不想让英雄流泪。好了，各位，现在已经真相大白，救下所有人的
就是我们的小英雄天英雄，天天英雄，他们真棒！天天英雄，天天英雄，天天英雄，假货，冒牌货，假货，冒牌货，冒牌货，冒牌货，假货，假货！够了！我是游轮的总设计师，要不是我设计的游轮安全系数够高，抗风险能力够强，你们早就回不来了。我是深渊泰坦号的总设计师，我设计的游轮明明可以在自动驾驶的情况下，通过救生圈躲过海啸，他们父子俩只是躲在驾驶室里，怎么就成英雄了？没错，深渊泰坦号是世界上最先进的游轮，怎么只会靠一个小孩子来拯救全船的人？副院主，李工程师在船上已经跟我说过了，深渊泰坦号是你在国外买下淘汰的东西，换了一个包装，就成了你的东西了。什么？他的设计图竟然是买的？天哪，还真是白星游轮公司天大的丑闻！想不到他看着人模狗样，不干人事儿。你胡说！你有没有证据？我要告你诽谤！傅叔叔，你要证据是吗？这个就是你当初购买图纸的资料，以及你违规升迁、资历造假的证据。好好看看，都在这儿了。你怎么会有这个？因为你当初暗箱操作，顶替了我工程师的位置，害得我在船上只能做维修工。这些资料就是这么多年我收起来的。大山，我知道你资历深厚，能力出众，但是有人比你更需要这个位置。啊，我只能说这么多。10年之前，你顶替了我，成为了工程设计师。10年之后，你还妄想顶替我儿子英雄的位置？告诉你，这样的事情我绝不可能让它再次发生了。刘总，您帮帮我！我给你送了这么多钱，你胡说什么？你们2个涉嫌冒名顶替、诽谤他人，遭人举报你们违规跃迁、资历造假，跟我们走一趟。你们干什么？你们！主客官，我能拜你为师，和你一起学习航海知识吗？当然可以，能成为你的师傅也是我的荣幸啊！看看，多好的一家人！这么好的一家人，差一点就给拆散了。以后啊，可不能再犯这种糊涂了。大山，对不起，我之前一直对你有偏见，以后你就和露丝还有天天好好过日子。没事了吧？只要我们一家人能够快快乐乐的在一起，比啥都重要。哎。